台湾的云门舞集艺术总监郑宗龙公布了2025年全新创作的艺术团队阵容，邀集到包括了金马奖、坎城影展、国家文艺奖的得主，以及台湾电影音效大师杜笃之等人，而且还将由台湾的国家两厅院和法国的国立凤凰剧院合作，带来连结台湾和法国的全新艺术桥梁。云门舞集艺术总监郑宗龙为首，一字排开，包括台湾电影音效大师杜笃之与他的儿子杜君堂、视觉艺术家吴耿真等人，带来2025年全新作品，并由国家两厅院与法国国立凤凰剧院共同制作。我在看宗龙的作品的时候，我的乐趣都来自于宗龙在做什么样的改变，他在如何从一位很棒、很天才的编舞家，慢慢要成为台湾一个土生土长，而且我们自己培养的大师。这次又要跟谁合作，又要给我们带来一些什么样不一样的味道。郑宗龙艺术总监上任以来，首次与国际场馆合作，关不掉的耳朵以听觉为出发点，探索声音如何牵引情绪，成为驱动舞者动作的力量。我们可不可能用雨声跳舞，或者用风声来跳舞？那用风声来跳舞，可以给观众什么样的感觉？在杜老师的风声里面，给我感觉一种紧张跟不安。可是我把它编在舞里面，变成6位粗壮的男性，像被风吹动的一种身体的运动。所以我觉得这两边的对话在这个作品里面会有很多面向。而这也是杜笃之从事电影声音设计50年来第一次跨足现代舞领域，给他带来创作舞蹈声音的不同全新挑战。他先开始给我一个题目，就是我要给他3分钟的风。我在想，哇，有什么风可以让我们坐在那里听3分钟还坐得住呢？隔了一段时间以后，他发给我一个视频，他拍他排练的那个过程，哇，让我太惊讶。我就说，哇，舞蹈可以这样子，我终于看到我想要看的。法国作曲家费南德兹与凤凰剧院总监杜乐业也特地录制影片分享合作心得，表示这是做连接法国与台湾的全新桥梁，希望这出作品未来可以安排更大规模的法国巡演，让更多法国观众看到。新唐亚太电视池千里、唐杰安，台湾台北报道。